梅西唯一一张红牌。2005年和听与匈牙利的友谊赛，身披18号战袍的梅西替补登场，但他只在绿茵场驰骋了44秒就被红牌驱逐，原因是疑似肘击防守球员 C 罗。曼联17四张。2004年对阵阿斯顿维拉，2006年对阵曼城，2007年对阵朴茨茅斯，2008年对阵曼城皇马17六张。2009年对埃梅里亚，2010年对阵马拉加，2013年对阵马竞，2014年对阵马竞，2015年对阵科尔多瓦，2017年客场对阵巴萨尤文17一张。2018欧冠队阵瓦伦西亚，葡萄牙国家队一张。2002年 U17 欧洲杯对阵法国队，梅西那张红牌还是国家队首秀，罚下场也是痛哭流涕，他以后不会再被征召。大家都喜欢斯梅西是不是世界最佳历史最佳，但是看看他自己的访谈和与他有过接触的记者描述，这个低调的天才就是想开开心心的踢球。